大家好，我又买了一个二手的 Jellycat， 噔噔，一只笨笨熊。这个是小的，我的这个是47厘米的，这个是26好像，它是剪标的，但是我看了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就60多块钱就买了。剪标的，等下我把这里拆了，然后把这个标取出去吧，实在太影响观瞻了。然后我觉得它小小的好可爱，等下把它洗一洗吧。笨笨熊的话，它的就是嘴巴长一点，然后腿也是那种大长腿，我觉得它应该可以穿那个变色龙的衣服。等下我再给大家拍好了，我这边就是手持拍摄，就不给大家过多展示了。好，大家拜拜。